第二个问题呢叫小苹果，所以他的问题呢是关于鼻部疾病。他说：“请问，鼻水倒流就咳嗽，怎样可以治疗？”这个问题呢其实挺好，也是比较常见的一个问题。关于鼻水倒流呢，今天咱们就利用这个时间呢跟大家聊一聊。其实所说的鼻水呢，就是鼻腔内的这个分泌物，也叫鼻涕。那么正常情况下呢，这个鼻腔的分泌物呢，它包括有空气中的灰尘包括花粉微生物废气等等的这些空气中漂浮的物质。那么还有呢，鼻腔内的毛血管渗出的一些组织液。此外呢，还有这个细菌病原体和死掉的那些白细胞还有空气中的水分。那它的作用呢，主要是防止细菌病毒侵害呼吸道和肺部。那么直接呢，这个鼻部的这些分泌物就可以把这些细菌呢吞噬和杀死或者抑制，以呢调整呢空气吸入到体内，保持它的温度、湿度和清洁度这是鼻部的这个作用。那么所说的这个鼻水呢，或者叫鼻分泌物、鼻涕是比较粘稠的。其实呢，正常的人呢，我们有1/3的这个鼻水呢是从鼻子流出来的，其他的2/3呢可能从喉咙，或者是从喉咙吞入到胃中，这个也属于正常。不是说鼻子都鼻水都能从鼻子流出来这是一个大概的鼻子的鼻水的情况。那么流鼻水呢，既然是正常从鼻子流或者是从后鼻道流都是正常的，但是鼻水导致咳嗽那就不正常了，它不应该是有咳嗽的。所以现在咱们先分析一下鼻水倒流的，就鼻涕倒流的这个原因。其实原因呢主要是在鼻部，就是鼻子堵塞了，前边堵了呢，它就会从后边流，对吧？前边堵的原因呢有很多，常见的呢就是鼻炎或者鼻窦炎这是最常见的。那么就有很多的分泌物，既然有炎症嘛，就会有分泌物，分泌物呢有清的有稠的，那么就会堵塞了这个鼻腔鼻道，造成鼻塞。那么很多的这些分泌物不管是粘稠还是清晰的，就会流入咽喉刺激咽喉，引起来这个各种各样的其他的病症。第二个呢，就是鼻内的肿瘤。如果鼻腔内长了东西了，长了肿瘤了，不管良性恶性，也会堵塞鼻道。那么这个鼻水呢就不能成正常渠道，都会从后面流。从后面流呢，这量就大，那就会导致了相应的症状。再有呢，还鼻中隔的弯曲缺损，或者是呢外鼻的受伤或者骨折等等，这些呢都有可能导致鼻道的不通畅，而导致呢鼻涕鼻水呢从后鼻道内流。内流呢就会刺激到咽喉，那刺激到咽喉呢就会引起来相应的症状，比如说咽喉的不舒服了最主要的呢就是咳嗽。当然很多人呢也引起来咽痛咽部的红肿热痛倒流的这种情况，多半呢是最常见的呢一类病人呢，就是鼻腔黏膜的这个炎症，特别是呼吸道的感染或者是过敏，导致了呢这个鼻腔的这个腺体肥大和这个炎症渗出。那么这个鼻水呢增加以后呢，刺激倒流以后呢，刺激到咽喉，所以呢引起气管的一个痉挛，所以导致的咳嗽，这个是最常见的。另外呢，其他的炎症，炎细胞的侵润，刚才前面说的，不管是还有一些
肿瘤的堵塞呀，或者是骨折呀，或者是其他的鼻炎呢、鼻窦炎呢，这些原因呢都可以导致呢这个鼻水过多而倒流，刺激呢气管。还有一个原因呢也不容忽视，就是这个胃酸倒流。胃酸倒流以后呢，如果刺激到喉咙，那是经常见的，也会引起来咳嗽。那么再往上呢，鼻子就会受到影响，那鼻腔也不通了，更加重了对咳嗽的一个症状的发展。这么多方面，我们了解一下，鼻水倒流能导致的咳嗽的众多原因。那么下面谈谈这个鼻水倒流引起来咳嗽怎么治疗呢？首先呢，要把鼻子搞通畅了，鼻子通了，鼻水呢就会减少，有鼻腔的疾病呢，那就要相应的治疗。那么这样呢，它就不会对喉咙对上呼吸道有刺激，那就不会引起咳嗽。当然正常了，我们说它也会有鼻水倒流，但是没有症状，那就属于正常啊。那么自己能做的几个方法呢，一个就是洗鼻子，用生理盐水那么每天呢冲洗1-2次，或者呢用湿毛巾，温热的湿毛巾捂在鼻子上面来吸入。还有呢就是用那个吸蒸气，有专门的一种仪器，它出来那个蒸汽你可以用鼻子吸一吸。所以呢，最好的办法要想根治呢，还是采用中医的办法。中医呢，我们中药就特别有优势还是要谈中药。当然，中药要辨证论治，一人一方，看看你是鼻炎来的，还是过敏来的，还是因为上呼吸道感染来的，还是因为肿瘤还是其他原因，针对你的病因。另外，针对你的症型，寒热温凉这些呢，酌情来配方。其实呢，有几个非常有效的中药方，对于这个鼻炎鼻窦炎这些鼻部疾病对根治的这些方药，有需要呢，这个必须得找这个有经验的中医师来给配方。那么最后一个治疗的中医的针灸呢，我想特别提一下，因为针灸对鼻炎呢，其实治疗呢是非常有特异性的，基本上鼻塞流涕这个当场呢都能通畅。我们在治疗这个鼻炎、鼻窦炎、花粉等等这些一系列症状的，只要是有鼻塞呢，基本上1-2针下去，鼻子就都通了。那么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通过中药来巩固疗效这样的话呢，病人基本上就能够痊愈。针灸配合中药，我们这个针灸的穴位呢是特宜的还有一定的技术含量，不是得经过专门的这个专科针灸技术的培训，应该才能把握好。在我的这个临床呢，这种病人经常遇到，那我们也是经常采用这种方法。在我的网站上呢也有这方面的案例，如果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去查一查。这个关于鼻水倒流的事呢，今天咱们就简单谈到这儿，谢谢大家。